1996年，卡普空推出了全新的街机基版 CPS3，与前代 CPS2 不同。CPS3 上仅发布了6款游戏，而且全部都是对战格斗类作品，快打旋风3系列就占了其中的一半。这也让不少粉丝猜测，这款基版是否就是为了快打旋风3而特别打造的。Are you ready? 快打旋风新世代于1997年2月上市，可选角色10名，几乎进行了一次全员大换血，只保留2代中的龙和肯，而主人公的位置被阿列克斯取代。较为粗糙的完成度，玩家对新角色的不适，阻碍新玩家的高门槛，都让本作在当时没什么人气。不过在画面上的进化值得肯定，由于使用了新基版 CPS3， 角色动画帧数是之前作品的3倍，有着丰富的细节描绘。相比 CPS2 时期的角色可用的16色 ，CPS3 的可用颜色数成倍增长。通过这张对比图，可以看出 CPS3 相比 CPS2 的进化还是很明显的。虽然新基版的性能强大，却让负责图形管理的组员非常头疼。角色动画最少的都有400张，伊吹和艾莲娜更是多达600到700张。游戏的正式企划始于1994年春天，由10人不到的小组进行构思，主要确立了加入 blocking 和可选超必杀2点。95年年初正式进入开发，开发总时长为3年。游戏最早的标题是 Next Generation， 简称 NG， 这个简称让人联想到拍摄电影或电视时的 NG。当时的大多企划人员都习惯对游戏使用简称。在向社长石本宪三提交企划书时，刚好和 Cyberbots 放在一起，结果就变成了 Bots NG。社长一看觉得太不吉利，要求他们换个标题。其实开发组最初是想做一个全新系列，可由于 Zero 的推出和基板变更等因素，让游戏陷入了难产。直到安田朗入组，才决定以快打旋风3的名义发表。作为街霸标志性角色的龙和肯也必须加入。当时的开发组都有摆脱快打2束缚的心态，所以才将全新角色阿列克斯定为主角。与2代相比，增高了角色的头身比例，这却也为动作设计带来了不少难题。为了不让某些动作看着不自然，针对性地进行了删减和调整。另外，本作还首次引入了冲刺、击退、高跳和小跳攻击等新动作，当然还有快打3最具代表性的 blocking 系统。根据传水技校的说法，类似于 blocking 的格挡攻击是早在快打2时期就想到的创意。虽然加入格挡能产生全新的游戏性，但同时也希望在使用时能做到极简输入。经过各种测试后都无法达到满意的效果，甚至还有过为格挡专门设置一个独立按键的提案。增加按键当然是不可能的，最后只能把目光转移到摇杆上。制作人之一的真美有司为了照顾新手玩家，提议将 blocking 设置成后方向输入，快速输入时是 blocking， 长压则是防御。当然，这个提议遭到了开发成员们的强烈反对，都表示这种输入方式太简单，还没有任何风险。真美有司反问那怎么做？制作组表示，如果改成前方向输入就做。为了保险起见，真美有司表示这样也可以，但如果做好后发现太难使用的话，就改回后方向输入。前版 blocking 完成后，开发组都对这个设计非常满意，纷纷表示这就是最优解。真美有司还想让他们试试后方向输入的方案，结果却遭到了无视。虽说是个新颖的系统，但当时的制作组对 blocking 一直没能找到正确的定位。本意是作为救赎新人系统，却反而增大了老玩家与新手间的差距。结果因为开发时限到期，只能以半成品的状态上市，同时为后面要推出的 Second 收集玩家反馈。3代的总制作人是曾参与过快打2、快打 Zero 企划的川水纪孝。川水纪孝出生于日本东京，学生时期的他对游戏并不十分感冒，因为当时的太空侵略者和后来的小蜜蜂对他来说都太难。
除了挫败感得不到任何乐趣。初高中时期，把全部热情都投入在排球运动上。上世纪80年代，卡普空的所在地位于新宿歌舞伎町。在专门学校上学的船水技校陪同学来到卡普空参加面试。船水，陪我去新宿的游戏公司面试吧，地址在歌舞伎町。好吧，正好我打工的店也在新宿。你进去吧，我在外面等你，万一有什么情况马上叫我。哦，既然都来了，你也一起进来吧。那打扰了。我们是一家制作和贩卖游戏的公司，你们看，这款就是我们制作的游戏。哦，这1942，在打工店附近玩过测试机台，还花了我不少钱呢。原来是这家公司做的。你们要不要来试玩下正在开发的游戏？那就试试吧。很有趣的游戏呢。既然这么喜欢游戏，要不试着写一份关于游戏的报告书吧？不一定要写我们公司的游戏。反正现在也比较闲，那就写写看。好的，那我就回去写一份关于游戏的报告。直到后来他才知道，这其实是入职考试。在提交了30页左右的报告书后，冈本吉奇问他要不要以打工的身份进来试试。转水技校考虑到离自己原来打工的地方也不远，于是正式进入卡普空打工。据他回忆，自己最初的工作是陪冈本吉奇玩街球，并在不知不觉间成为了正式社员。后来卡普空公司搬迁到大阪，他也开始了西漂的生活。1997年，川水技校成为第一开发部部长，4年成为常务董事。2004年从卡普空离职。在快打3中，刻意避开了角色的生日设定，主要是为了不让角色随着时间推移而变老。快打4就因为角色的年龄问题非常头疼，所以才改成3代之前的故事。每名角色故事中的配角都随角色一同设计，这样除了能够丰富角色设定，也便于制作角色的异地画面。每名角色都有2到3名人员分组制作，耗时约2年。当然，在这期间并不仅限于街霸3，其中参与项目最多的成员，在完成《魔域幽灵》的工作后，又继续为快打 Zero 2的达尔西姆画动态图，之后又去参与 Star Gladiator 的制作，最后为本作的新角色音做设计工作。音和阳是最早完成的角色，设计初期就想做一对使用中国拳法的双胞胎兄弟，这个概念直到制作完成都没有过任何变动。Blocking 最早是受成龙功夫片影响而想到的设计，所以2人的动作招式与 Blocking 结合的演出效果更好。I don't lose。因为美国被视为快打的主要市场之一，于是决定将新主角设计成美国摔跤手。阿列克斯的初期设定是一名曾经做过摔跤手的现役刑警。首先确定的是国籍，考虑到非洲人的身材都很好，特别是女性的手脚修长，这样就很适合使用卡波耶拉进行战斗。可限于时代背景，当时关于卡波耶拉的资料极度匮乏，只能通过购买世界旅行相关的录像带寻找可参考的影像。Down for the count。在英国，拳击一直被奉为绅士的运动。一直以来，拳击手的设定多为敌方角色，可能是为了营造出反差感，才设计出达德利绅士拳击手的形象。作为日本忍者的伊吹，相比艾莲娜，在查找资料方面就简单得多。不过在制作时，最麻烦的是她的头发，因为头发素材和角色素材是分开的，所以需要为她一张一张的接上头发，这也导致她占用的容量比一般角色要多20%到30%。贝克罗对应的是快打2里的达尔西姆，考虑到普通人无法做到手脚伸缩，所以就把他设定成改造人。当时负责内克罗点阵图的还是一名新人，所以安田朗特意用粘土为他制作了一个用于参考的模型。
最早为欧罗提出的设定是使用巴西柔术的角色，虽然提交的稿件并不符合要求，可真本有司从众多设计稿中看到欧罗后，马上表示这个不错，于是和负责角色的人员通过了这个设计。肖恩是因为人物数量不够拿来凑数的角色。First 制作时本打算加入雨果，因为时间不够只能放到 Second。最初肖恩的定位是高手相，所以要相对弱化，因此就有了肯弟子的设定。I am your god. 为了带给玩家视觉上的冲击力，开发组以古希腊潘克拉辛的雕塑为原型，设计出最终 BOSS 吉尔的形象。而他拥有2种肤色的设计，则源自于安天朗。相比2代维加的纯恶人设定，吉鲁属于亦正亦邪的角色。Welcome to your death. 另外，他的秘书科林在5代成为可选角色登场。之前介绍2代的那期有提到过，西谷亮不喜欢为游戏制作续作。当被问到快打3和 X-Man 想做哪款时，他果断选择了 X-Man， 他自此再没参与快打的正统续作。作为当时被许多快打玩家满怀期待的正统续作，因其粗糙的品质受到玩家们的质疑，即使在卡普空公司内部的评价也并不好，而且限于当时家用机的性能，无法对其进行移植，更进一步弱化了本作的存在感。1997年10月，作为强化版的快打旋风3二度冲击上市，主要针对 Blocking 进行了改良，从究极的防御体系转为进攻体系，加入了 EXP 杀和挑衅等。Bonus Stage 也在本作复活，虽然平衡性上依然有问题，但比起前作有了显著提升。在原有角色基础上追加了羊，来自 Final Fight 的雨果。BOSS 吉尔的弟弟尤利安，以及出自2代的好鬼，共计14名。另外，真好鬼作为隐藏 BOSS 也出现在本作。虽然做了部分调整，可与 First 相比变化不是很大，在街机格斗市场上依然没能掀起波浪。在当时的玩家间，有不少希望让春丽复出的声音。所以刚公布 Second 时，同时向玩家表明 Third 正在开发，以及春丽将在新作登场的消息。在介绍安天朗那期也有提到过，春丽的动画主要由他负责，除了对细节过于苛刻，当时安天朗还在东京为 Turn A Gundam 做人设，经常联系不到他本人，相关人员只能前往东京与他进行对接。这些因素都极大影响了开发进度，导致春丽是所有角色中进度最慢的。据说临上市前都还在进行调整。行くわよ。距 Second 上市2年后的1996年5月，快打旋风3三度冲击终于推出，追加5名新角色的同时，对操作和平衡性再次进行调整。对 Blocking 进行重新定义的同时，加入了 Guard Blocking， 使这个系统终于来到完成形态，更改了投技的按键，小跳攻击也改为同时按中 P 加中 K。First 的 UI 设计和整体配色都略显朴素 ，Second 开始才有所好转，直到 Third 对 UI 和背景进行了全面翻新。另外 ，First 和 Second 中，大多数角色的战败特写和 ED 应该是由其村娟绘制，选人画面的角色应该是安天朗的手笔。Third 中角色的 OP、ED 以及海报都改由 Ikeno 绘制。音乐由加拿大 rapper Infinite 进行作曲和演唱，可以将 Third 视为一款集大成的新作。操作定位与古列类似的雷米，在原定角色制作中期，角色组总觉得缺点什么，经过大家讨论后，决定加入一名美型男的新角色，而且当时的企划也有意添加一名蓄力型战士。于是他们顶着时间压力，把雷米加入到游戏中。
为重建自家道馆而战斗的城。制作的核心概念是像男子一样硬派，而且不会让男性玩家在使用时觉得不好意思的女性角色。由奇尔的神秘社团制作的人造生命体 12， 他是个让制作组都认为有冒险成分的角色。5代出场的是 11， 从编号可以看出是旧型号的实验体。充满谜团的 Q， 在制作时是一名无法确定设计方向的角色，用一个字概括的话就是谜，不知和2代啃长顶中的这个人是否有关联。祝你好运！玩家间呼声极高的春丽也终于重回战场。在比胜利手势的这个动作时，马上按下 Start 的键，就可以看到春丽脸红。受到当时格斗游戏热度整体下滑，以及街机专人制 Games 的停刊等因素的影响，Third 的初期仅被核心玩家追捧。不过随着各类比赛和粉丝的宣传，逐渐开始受到普通玩家的关注，甚至被不少玩家称之为2D 对战格斗的顶点。说到 Third， 就必定要提到职业玩家梅原大吾被水的逆转这一幕，这段影像也成为格斗游戏最具代表性的瞬间。不过梅原大吾在自己的直播中曾公开表示过，自己不是很喜欢 Third 的平衡性以及 blocking 系统。快打 Third 之后，这个系列从此淡出玩家视野，直到8年后的2007年才再度传来续作的消息。Final round. 关于快打3的内容就到这里。虽说不是很古早的游戏，但能找到的资料不多，稍感遗憾。希望以后还能发现些新内容来介绍给大家。这里是玩大的 Nail， 我们下个游戏再见。いつでも倒しに来い。曾经在 GameIst 上连载过漫画 Street Fighter 3 Bill Final Tatakai no Saki ni， 漫画中的许多设定有影响到快打4和快打5，当然也有其他漫画短篇故事以及4格漫画，这些都推出过漫画单行本，其中还有授权的港漫街霸3。对我个人而言，本土味略重，看个新鲜就好。Rare footage of Daigo actually angry. Justin's turtle style.